这是一张六尺的，今天我们讲一讲树木的前后层次，后面的树木怎么画才有层次。想出层次至少是一前一后，如果想层次再多一点，那就是前中后。远处的树木就要有取舍。虽然我们国画在虚实透视上较这个西方的油画相对自由一些，但是基础的前后虚实、前实后虚是相通的，前实后虚一定要遵循。你看中景的松树松针相对前景，就意思一下就可以，而最后面的松树就直接空了，或者是简单的点缀一下。前面的三棵主体有主有次，这是前景，然后我们还有中景，后面是远景，这样整个层次就有了，整个这一组树木看起来更充实。